大家好，我是陈立农，不知不觉出道4年了。最近在网络上看到，农堂们大家为了庆祝4周年，有晒照片的，有写信的，也有手抄歌词的。每一个工工整整的字，密密麻麻的心愿，说不完的情感，这些内容每一个我都感受到了你们的用心。今天我也准备了一封信给你，给我的农堂们，日子过得好快，我的第4个出道纪念日来了，你们会是什么心情呢？我觉得4周年好像比想象中的来得快一点，心里很开心，很踏实，也很幸福。我们一起走过了这1460天，谢谢大家一直为我的一切努力学习加油打气，也谢谢你们一直支持我的作品，我的音乐。这所有的希望都能够为你疗愈，为你分担解忧。希望你们也会一直喜欢，我也会为自己，为你们一直努力进步。因为疫情，我们开启了很多不同的生活方式。现在很多的人口头禅是等疫情后，比如等疫情后一起去旅行吧，等疫情后一起去看演唱会吧。今天我也想给大家一个小小的承诺，等疫情稍稍稳定，我们约好一定会相见。我都在准备着，你们想的一切都可能会发生，等着吧。最后希望大家保重自己，注意防护，保护好你身边的人。我知道我们心一直在一起，等我，说好给你的惊喜，我不会忘记。